在治疗前啊，睡觉的时候打呼的声音越来越大，而且有时候会睡到一半的时候，感觉上快窒息，然后有时候会被自己的口水噎住。那最主要是因为鼻子以前溜冰都是摔过，然后呼吸都不顺畅，就变成说精神会比较差。其实经过关医师的分析跟介绍，其实刚开始心里会有些担心跟害怕，不过我觉得关医师他们的处理都非常的好，会把前期的治疗的状态会先分析给我们知道，呼吸变得很顺畅。那以前其实黑眼圈蛮严重，也慢慢淡化的一个效果，呼吸顺畅，打呼的声音也没那么大了，蛮好的，真的也蛮感谢关医师。碰到跟我类似一样的朋友，我觉得说真的不用太担心。